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好歌单，我是小 C。 有些歌一个人唱时是感动，而一旦合唱起来就变成了泪痕。今天我就给大家盘点一下那些非常感人的合唱现场。话不多说，现在开始。第一首《一千个伤心的理由》，一句爱过的人却不再拥有，不知触动了多少痴男怨女的忧伤。许多故事有伤心的理由。第二首刘若英的《后来》，有网友这么评价这首歌曲：初听不懂曲中意，再听已是曲中人。第三首姜育扬的《回忆总想哭》，回忆总是美好的，而现实总是残酷的。第四首张杰的《这就是爱》，懂得爱，这才是爱。第五首千字文，学生们动情的演唱，感动了无数的老师和家长。第六首夜空中最亮的星，放着这最原始的出发点是对前女友的思念，歌词句句戳心，触动了不少沦陷感情漩涡中的男女。第七首西海情歌，学生们在毕业班会上集体合唱的一曲西海情歌，还有黑板上面的请假条，让老师看了瞬间泪崩。第八首张云雷的这段一度霸屏抖音，不得不说二爷的实力非同寻常，而千人合唱的场面也非常令人感动。网友们感叹，中国传统艺术终于演活了。好了，看了这么多感人的合唱，你最喜欢哪一个呢？又有哪首真正触动了你的心灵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坐楼下张三郎。